统仓第4集终于来了。朱莉为了帮助统仓的人们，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。先是用绳子牢牢绑住自己的腰部，随后将一个20公斤重、系着绳子的铁块投入火炉。他手持一根长长的管子，而索罗则在上方踩着机器，为他输送空气。You'll be okay, Captain Nemo. 两人交谈时谈到了经典名著《海底2万里》，索罗亲切地称呼勇敢的朱莉为尼莫队长。朱莉潜入水中后，一点一点地移动铁块，终于找到了工程部的入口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他发现输送氧气的管道不够长了。情急之下，朱莉猛吸一口氧气，果断扔掉管道，朝对面快速游去。不料铁块突然将他狠狠拉住，原来是卡在了入口处，氧气越来越少，眼看就要憋不住气。千钧一发之际，他摸向腰间的绳子，总算有惊无险的解开，顺利跳上对岸。此时的他仍在瑟瑟发抖。来到消防员储藏柜后，由于没有工具，朱莉只能用拳头一次次的击打铁门。经过反复拍打，终于撬开了门，却一无所获。另一边，踩着供氧装置的索罗却越发烦躁，似乎有什么急事要办，但又不忍心离开。好在朱莉及时赶回来，他立即焦急地表示要回到地库，生怕那里出了什么问题。索罗火急火燎地跑回地库，看到肛门还保持着锁闭状态，才总算松了一口气。他赶紧输入密码，却突然发现密码竟然错误。他立即转身恼火地指责朱莉，认为就不该让自己出来。心急如焚的他又试了一次密码，结果依然显示错误。这下索罗彻底怒了，开始破口大骂朱莉欺骗了他。 What did you do? I didn't do anything. No, you messed with it. You want to keep me out. I've been with you the whole time. One more try, and then I'm blocked out. Hey! 朱莉连忙解释自己真的毫无恶意。一番争吵过后，索罗又尝试了一次，这次总算打开了 I 门。 didn't do anything. Stay back. Solo. 他立即指着朱莉，命令她赶紧离开这里。朱莉心中充满无奈，看着这么长时间的相处，索罗依旧对自己警惕心十足，不免感到一阵深深的失落。他默默地蹲在门口，细细地说起了和索罗相处的点点滴滴，还提到了外面世界曾经拥有的美好生物，比如威武的大象。索罗的心似乎被触动了，终于慢慢打开了门，开始逐渐接受了朱莉的存在。朱莉真诚地表示自己也是经历过死亡的人，非常理解索罗的处境。两人终于相视一笑，冰释前嫌。然而此时18号统仓的叛乱却在持续蔓延。作为市长的伯纳德，他的终极目标就是要不惜一切代价保护统仓的和谐，而法官则始终强调，只有伯纳德给他准备好出统仓的防护服，他才会出手相助。面对这个要求，伯纳德表示防护服当晚就能做好，还十分真诚地邀请法官到自己家中共进晚餐，一起商量后面该如何处理这些事情。法官见伯纳德态度诚恳，就答应了下来。毕竟作为伯纳德曾经的学徒，他对伯纳德还是有着很深的了解，不相信他会对自己下死手。而作为统仓的掌权者，伯纳德早已洞悉全局，心中已经谋划好了一个完美的破局之法。此时，统仓外面底层的人们想要逃出去的心也越发躁动不安，在机械部的带头下，开始气势汹汹地朝着管理层进军。管理层的外面已经布满了全副武装的安保人员，而在管理室内，伯纳德正温柔地为法官精心准备着晚餐，大鱼大肉，美酒佳肴，应有尽有。这在物资匮乏的统仓内，绝对堪称一顿无比奢华的顶级盛宴了。法官满脸笑容地来到门口，屋内正播放着他最爱的音乐，处处都在显示着伯纳德的细心与用心。晚餐过后，法官真诚地表示这顿饭真的很美好，随即迫不及待地提出想看一下自己的防护服。可就在这时，伯纳德却突然沉默不语了。看着伯纳德诡异的表情持续了片刻后，法官立刻意识到了情况不对劲，而且他的身体也开始渐渐出现了异常。明明没有喝酒，却感到一阵眩晕。此时的法官终于意识到了伯纳德真实的险恶动机。伯纳德坦诚地表示自己在蘑菇上下了毒，他必须要按照统仓条约来行事。虽然他也是万分的于心不忍，但法官的越界行为实在太多了。得知自己的生命只剩下短短几分钟，法官终于把埋藏在心中已久的秘密说了出来。他颤抖着说出心中一直有个隐藏的真相，不敢告诉伯纳德。这个重大的秘密就隐藏在朱莉的硬盘上，记录在硬盘里的一封神秘的信上，上面有一些统仓内的暗号。法官早就破解了其中的暗语，可伯纳德却冷冷地表示自己已经毁掉了硬盘，现在已经无从查起了。而濒死的法官也不想把真相告诉伯纳德。在他临死前的最后时刻，伯纳德从抽屉中拿出了一个统仓的镜品，一段可以看到以前地球上美好时光的 VR 影像，算是让法官带着美好的回忆走完最后一程。You can tell the males by their twin tail feathers. It's wonderful. Oh, so beautiful. Oh. 其实让法官死去这件事本身并不难，真正有难度的是如何遮掩法官的死亡，或者说如何巧妙地转移矛盾的矛头。伯纳德为此也是颇费心思，而管理层外面那些躁动不安的叛乱人群，
恰好就成了一个绝佳的突破口。那些人都很尊敬秉持公平正义的法官，此时正在外面焦急地担心着他的安全。眼看时机已到，一个神秘的女人从怀中悄悄拿出了一个红色的球，走到楼梯边缘，毫不犹豫地朝着底层扔了下去。这是行动开始的重要信号。红色代表了计划正式启动，只需要短短几秒钟的时间，底层就能彻底掌控主动权。他们齐刷刷地打开头顶的探照灯，纷纷仰望着上层。紧接着，整个统仓突然陷入一片黑暗，所有电源被切断了。机械部掌控着电源的命脉。Power stays out until we see the judge. 他们放出话来，如果见不到法官，统仓就将一直保持断电状态。就连市长也对此无可奈何。很快，伯纳德从容不迫地走了出来，开始与带头的诺克斯展开对话。诺克斯态度强硬地表示，只要能够见到法官就立即恢复供电。伯纳德表面上一脸淡定，心中早已胸有成竹。She's not feeling well, but I believe I can get you in to see her if you turn the lights back on. 就在这时，那个女人又拿出一个绿色的球扔了下去。没过多久，供电终于恢复了。伯纳德带着几个人穿过重重把守的安保人员，来到管理室门口时，他突然宣布只允许诺克斯和雪莉2个人进去。穿过悠长的走廊，来到伯纳德的房间后，他们惊讶地发现司法部长早已等候多时，而在他身后，赫然是已经没有了呼吸的法官，正安静地躺在座椅上，胸口插着一把匕首。诺克斯瞬间意识到中计了，顿时怒不可遏。雪莉连忙上前拦住他。Max, you need to go. Now. 而伯纳德却依旧镇定自若，慢条斯理地表示他们现在可以离开了。司法部长还在疑惑，如果让这2人离开，法官被害死的真相岂不是就要暴露了吗？然而这正是伯纳德最高明的地方。诺克斯跑了几步后突然停下，他意识到情况不对劲，外面有整整50个全副武装的突击队员，还有100多个愤怒的叛乱者，如果就这样冲出去，必定会被当场拿下。于是诺克斯转而建议先找到另外2个同伴，然后再一起逃跑。2人不得不放慢脚步，小心翼翼地穿过那些荷枪实弹的突击队员。找到朋友后，他们压低声音说道：“赶紧离开这里。”伯纳德这时转身对司法部长说出了一个惊人的事实，他其实早就知道这场叛乱真正的幕后推手就是部长本人，但他不会追究。部长这才恍然大悟，明白了市长的深意。来到外面后，司法部长对着喧闹的人群大声宣布 Those animals from Mechanical just killed her. She gave her life for the silo. 机械部的人竟然残忍地杀害了法官，现在已经逃之夭夭。他们本想强行打开气闸逃出统仓，却遭到法官的坚决拒绝。结果这些凶手竟然痛下杀手。现在每一个人都有义务找到这些该死的凶手，为法官伸张正义。躁动不安的人群立刻被司法部长的话语煽动起来，连城凶手的愤怒呐喊声响彻整个统仓。而陷入圈套的几个人此时已经快马加鞭地逃向统仓。第4集就此告一段落，但更大的风暴才刚刚开始。